若说人间爱，给我关以温良贤淑的美名，不过是为异类披上件合宜的衣裳，遮掩他们不肯直视的本相。他们需一个解释，为何妖能人心圣人？于是杜撰出报恩之说，好让一切伦常归位。我叫白素贞，一条修行1000年的白蛇，2000年修行，见惯云水烟霞，我却天生一念，要来这人世间走一遭。不过是想亲口尝一尝，那让众生颠倒的情字究竟是何种滋味。初化人形时，小青向我自负，他说万物本真，何苦将自在蛇身绘于双足？可他不懂，我追求的从来不是逍遥，而是存在的确认。人间烟火，七情六欲，那些让我既悸动又畏惧的混沌，正是修行的终极道场。我选择许仙，因他如一张素笺，可容我摹写对人伦的全部想象。他这种人老老实实，比较起来容易相处。教书先生的皮囊里藏着最寻常的人性，亦被美色所惑，亦被流言所动，既贪恋温香软玉，又怯懦未醒。哎，有人掉下水里了啊！小心啊！哎呀，你也小心啊！你不必慌张，我妹妹熟悉水性，她在戏水呢。我要的从来不是完美爱人，而是一个鲜活的样本，让我能观摩习练，最终成人。开药铺施医，与其说是行善，不如说是我融入世间的仪式。郑老师，徐老师来看病啊？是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忙糊涂了，没空招呼。他才不糊涂呢，娶了个这么有本事的女人，能糊涂吗？是啊，许仙这小子真是傻人有傻福，祖上积了大德了，才能娶上这么个活观音呢。哎呀，福气福气，真福气。看着凡人跪谢白娘子时，我仿佛真的被这人间认领。那些受过恩惠的百姓，转身就能带端午将雄黄酒洒得震天响，驱赶他们臆想中的蛇虫。多讽刺！我们治愈他们的病体，他们却想诛灭我们的本源。可我渐渐忘了，我原本是蛇，不是人。端午节那日，小青误喝了雄黄酒，现了原形，把许仙吓破了胆。我一定要你看着酒呢？酒没有了。你把酒倒进了荷花池，糟了，他还在。酒多伤身，我是为你好啊！亏我把酒倒进荷花池了，要不然不知冷不知痛，还不知道你会变成什么呢？是什么？你不要看着我你先歇着，我去书斋读书啊！相公，你别让我！公子，吓死我了！相公，为了救他，我只能上昆仑去盗仙草，与仙鹤搏命。只有昆仑山的灵芝草才能够救他。如果我3天不回来，你就替我把他葬了吧。你不要去啊，姐姐，灵芝草是有南极仙宫的仙鹤守着，你斗不过他的。天下男人那么多，再换一个好了。再找一个也会被你吓死。我施法还是拿到了灵芝草，而小青选择帮我断后，让我回去救许仙。我此时心中想的只是救许仙，便留下了小青独自走了。那一刻我才明白，做人不只是学会爱，还要学会舍弃。我看见许仙对他心动，我又怒又惧，不是因为背叛，而是因为我发现自己竟也被人间的规矩锁住了魂。嫉妒、占有、失缠，这些我曾以为浅薄的情感，早已沁入我的骨。我还以为你道行有多高呢，原来不过如此。那你就不必跟我了。我知道小青是在故意气我，看我在不在乎她，但这场戏我必须要演下去。白素贞，小青，你想跟我斗法？对了，斗了，我不想再斗了。姐姐不叫白素贞了。你够本事的，气得我发火。
我知道你是故意气我的，看我在不在乎你。姐姐，我什么都瞒不了你，我还有很多没学。我叫你姐姐就知道你会教我。学的油腔滑调的，你我的缘分已尽。我身上已经有了许仙的骨肉。小青，我不可以和你在一起了。你可以飞出我的手掌心。与法海的交锋从来不是正邪之争，而是两种秩序的碰撞。它代表绝对的天条，妖即恶，律即罪，而我偏要以妖身行善事，以真情破戒律。当他看到我产下婴孩的那一刻，他坚固的世界观轰然崩塌。原来妖能诞下真正的人子，原来善恶的边界从不是金波般棱角分明。我见他眼中震撼，竟生出几分怜悯。这看似法力无边的禅师，实则被自己的教条扶得比谁都紧。可我没想到，最大的劫不是天灾，不是法海，而是许仙的软弱。他口口声声说情，却自愿剃度，把我们的一切称为孽缘。我从未恨他，他是面镜子，照见人性最真实的模样，摇摆软弱，自欺却又不失些许良善。他怕我，又贪恋我，信我，又疑我。喝下雄黄酒的不是他，是整个世界灌给他的恐惧。他吓死的岂是肉身，分明是击碎了他自己对正常的虚妄定义。水漫金山时，小青问我是否值得。值不值得，轮不到我想。我现在只想把许仙救出来。我未答他，因答案早在千年修行路上清晰如月。我追求的从来不是某个男人的爱，而是作为白素贞存在的证明。雷峰塔镇住我的心，却镇不住我活过的证据。那个流着人与妖血脉的孩儿，便是对非黑即白世界最温柔的嘲讽。白素贞不是人，你们骗我，你们骗我，你们骗我！不会的，不会的，原来一直跟我斗法的是人。到最后，我终于懂了，人间有情，情非枷锁，而是选择。我选择信许仙一时，我选择诞下孩儿，我选择水漫金山。每一步俱是我心之所向，无怨无悔。你们说情为何物？我千年修行换得的，不过是明白情不是物，是路，是甘愿画地为牢的痴傻，是明知虚妄仍投身其中的壮烈。